实在太不可思议了。眼前这名女子竟然驱赶着3头成年雄狮，只见她手持长棍，迈着坚定的步伐引领着狮子们，而平时威风凛凛的草原之王，此刻竟温驯的像小绵羊一样，遵从着女子的指挥，整齐有序地漫步在丛林中。如此震撼的场面实在让人感到吃惊，为何女子会有如此神奇的力量呢？原来她是野生动物保护区的工作人员，这几头雄狮就是由她亲手带大的。长期的接触使得女子与雄狮建立了深厚的感情，他们之间充满了信任与和谐，就像是亲密无间的朋友一样。